这部剧绝对是美剧的神作，每部评分都在9分以上。该剧以美伊战争为背景，能够在美国本土上映，本身已经是个奇迹。而更牛逼的是，就在影片上映后，时任美国总统的奥巴马竟然也给出了高度的评价。美伊战争期间，美军在一次行动中解救了一个被基地组织囚禁了8年的士兵，士兵回国后瞬间成为了全美的国民英雄。副总统亲自到机场迎接，在政府的安排下，大山四处宣扬美军的功绩。正当美政府为解救大山沾沾自喜时，中情局探员丽姐却陷入了深深的忧虑中，因为她在伊拉克工作期间买通了监狱的守卫，在那里她获得了一个重要情报，有一名美军士兵已经被策反，而大山是目前为止在这场战争中唯一幸存的人。他向上司申请对大山展开调查，可沉浸在各种荣誉中的政府高官哪允许丽姐胡作非为，断然拒绝了他的请求。可丽姐却是个执着的主，她竟然违背上司的命令，私自闯入大山家，在各个角落都安装了摄像头。遭受8年非人折磨的大山终于回家，可看着眼前的爸爸，孩子们却显得不知所措。好友大壮得知大山回来，特意赶到机场迎接，多年不见的兄弟紧紧拥抱在一起。可看着这温馨的场景，大山的妻子却五味杂陈，因为就在他接到大山被救的电话时，他还和大壮在一起。为了找到大山叛变的证据，丽姐和助手24小时监控着大山。经过1夜的蹲守，丽姐发现有2个奇怪的电话打到大山家，可都因大山妻子接听而被挂断，而这2个电话却无法被追踪，这让丽姐更加确定大山有问题。第二天，大山在接受完安全审查后，接到妻子的电话，可他却撒谎说审查还未结束，随后独自一人来到公园。就在这时，一个红衣女子悄悄地向他靠近，而这一切当然没有躲过丽姐的监视。此时的丽姐正在不远处的车里监视着大山的一举一动，可当听到他们的对话时，丽姐才意识到这个女人不是别人，正是和大山一起被捕的另一名美军的遗孀。她找到大山只是为了得知丈夫的死因，她的丈夫在被俘后被活活打死，可她不知道的是，打死丈夫的正是坐在她面前的大山。一无所获的丽姐回到家中，却发现上司早已等候多时，公然违背上级指令的结果只有等待军事法庭的审判。为了阻止上司揭发自己，丽姐甚至使出了美人计。情绪极度低落的丽姐来到酒吧，可这里也到处播放着大山的英雄事迹。很快一个小哥就过来搭讪，丽姐也欣然接受对方的邀约。可正当她起身准备换地方时，却看到乐队的吉他手不断地摆弄着吉他。再回看电视上的大山，似乎让她明白了什么，她赶紧来到上司家，给他看了大山所有电视转播的视频。通过多次的对比，他们发现了一个惊人的秘密：大山手指摆动的频率似乎是一种专属的代码，他好像在给某些人传递着特殊的信号。而另一边，出来晨跑的大山径直跑到了白宫门口，眼神中却充满了怨恨。这是发生在美伊战争中的一幕，一名美军士兵被扔进坟墓中，基地组织用枪对准另一名美军，随着一声枪响，大山在噩梦中惊醒，这是他在战争中的亲身经历。但现在他终于重获自由，门外的媒体24小时守候，希望可以得到国民英雄的报道信息。可这对深陷战争后遗症中的大山来说，无异于火上浇油。这天，一个偷拍记者出现在自家花园，大山礼貌地让他离开，可记者却反复地追问大山，他终于忍无可忍，一拳将记者打翻在地，随后便走进树丛中。可这一反常行为却引起了监视他丽姐的担忧，因为从未离开过家的大山第一次消失在丽姐的视线中。大山来到一家商店，购买了一些物品，回到家后直接走进了车库，而这里正是大山家中唯一没有被监控的地方。大山走进屋，发现好友大壮正在跟孩子玩扑克，而大壮则是有备而来，他是受到政府的施压，劝说大山继续用国民英雄的形象帮助政府宣扬功绩，而大山却果断拒绝。I don't get asked to go over there and fight their fucking war. I'm not taken prisoner. Not left out there to rot. Never tortured me, none of it. 另一边，服侍于某国王子的中情局线人给丽姐提供了一个惊人的线索：7年来从未露面的基地组织头目，竟然跟王子进行了一次秘密会面。兴奋的丽姐赶紧找到上司，她认为基地头目的出现和大山被救回国绝对不是偶然，而恰巧这时王子来到美国，这里肯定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而且他在监控中发现，大山曾在梦中用阿拉伯语祈求别人杀了他，这表明大山有可能有了某种信仰。可上司却完全否定了丽姐的观点，因为在之前对大山手指动作的鉴定中，没有发现任何的重复动作，那只是由于紧张造成的不自主行为。而且如果大山已经被策反，他完全可以利用国民英雄的身份实施他的报复计划。可现在他却宁可窝在角落里5个小时，也不愿意接触任何媒体。另一方面，战争的阴霾一直困扰着大山，久久不能散去，他经常会想到那个囚禁他的地方。而这次牢房的门竟然没锁，他顺着悠长的过道走出去，推开门，和煦的阳光洒在他的脸上，常年暗无天日的生活让这阳光显得异常刺眼。
但也让他无比的沉醉。就在这时，他看到一群虔诚的教徒正在举行祷告仪式。现实中的大山也起身径直走进车库，同时也消失在丽姐的监视下。他打扫干净车库地面，修理好车库的电动门。随着电动门缓缓上升，一缕温暖的阳光直射进来。他拿出购买的毯子，整齐地铺在地上。Allahu Akbar. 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Alhamdulillahi Rabbil Alamin. Allahu Akbar. 随后，他竟然穿着整齐的军装，首次主动出现在媒体面前。看到眼前的情景，丽姐赶紧给上司打电话，脸上的激动溢于言表。这对夫妻绝对是超级富豪，竟然在美伊战争期间全款豪购一套别墅。可紧接着，他们就被中情局盯上，因为就在几天前，中情局线人在执行任务中被意外杀害，而某国王子赠送他的珍贵项链也随之消失。紧接着，项链出现在地下钱庄，中情局认为这是王子资助恐怖分子转移资金的一种方式。他们通过调查得知，购房男子是一名大学教授，妻子则是一名富家女，但在进一步取证中却未发现任何异常。另一边，从中东战场回归的英雄大山游走于各个部队，频繁出现在各大媒体，为新兵们做着慷慨激昂的演讲，而目的则是帮助政府把这群新兵蛋子一批批的送到前线。大山瞬间又成了炙手可热的明星，政府也对大山的表现十分满意。为了避免产生误会，上司让丽姐解除对大山的监视，丽姐只好趁大山家没人，再次潜入家中，亲手拆掉了所有的监控设备。正当丽姐对大山的调查陷入僵局时，事情再次出现了转机。中情局通过盟友国的帮助，截获了一名基地组织成员，而他正是解救大山行动中唯一幸存的武装人员。丽姐想利用他来确认大山是否已经叛变，可中情局领导却认为，让一个基地组织成员去指控当下炙手可热的国民英雄，简直是荒谬至极。他们认为让大山一起加入审讯，快速找到基地组织转移资金的方式，和你袭击美国本土的目标更为实际。于是大山被请到了审讯室。当他看到画面中的人时，眼神中充满了愤怒，嘴上不停地问候对方的家人。原来这个人正是他被俘期间看守他的人员之一。大山被囚禁这8年，受到的非人折磨，这个人绝对脱不了干系。简单的审讯对于恐怖分子没有任何效果，因此中情局必须采用些特殊手段。只要是犯人打盹，刺耳的音乐就会马上响起，如此反复永不停止。加上空调直接开到零下666度，很快犯人就交代了同伙的藏身地点，同时还包括一个邮箱地址。通过追踪邮件地址，丽姐发现了一个惊人的秘密：邮件经过40多个国家的加密转发后，最后竟然又回到了开始调查的教授邮箱中。可当他们赶到教授家里时，这里早已人去楼空。第二天，大山找到中情局副局长，要求与恐怖分子见面。副局长本想拒绝，但大山却给了他一个无法拒绝的理由。作为一个国家英雄，在战争中饱受创伤，他必须直面曾经虐待自己的仇人，以消除那8年囚徒生活对他精神和身体的双重打击。他们来到审讯室，当恐怖分子看到大山时，脸上的表情瞬间凝固。仇人见面分外眼红，大山直接揪起仇人摔在地上，安保赶紧上前阻止。看着激动的大山，中情局领导只好结束这场探视。可就在大山离开后不久，恐怖分子竟然在审讯室自杀，工具则是一个剃须刀片。对于这种级别的犯人，关押前搜身低于50次都属于重大工作失误，他根本不可能把刀片带进审讯室，唯一的可能就是有人把刀片给他。得到消息的丽姐赶紧找到上司，反复查看大山进入审讯室的监控，可他们扭打的地方却正好在监控死角，没有任何证据证明大山提供了刀片，丽姐只好无功而返。可就在她离开后，上司却看着犯人的尸体，嘴里念念有词，似乎在说着某种祷告词。为了找出给他提供凶器的人，所有与他接触的人都要进行测谎，而大山则是嫌疑最大的一个，因为丽姐始终认为他已经被基地组织策反，但碍于大山国民英雄的身份，政府不可能允许他这么做。恰好大山卷入了这次事件中，这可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丽姐紧紧地盯着屏幕，可让她意外的是，前面的测试大山竟然都顺利通过，仪器上没有任何的波动。不甘心的丽姐竟然让测试员询问大山是否背叛过自己的妻子，大山给出了否定的回答，测谎仪仍显示正常。这彻底惊呆了丽姐，因为就在昨天，她还和大山打了一夜的扑克。大山明显是在撒谎，但有史以来没人能躲过中情局测谎仪的检测。他到底经历了什么，让他的内心变得如此强大？测试结束后，大山找到丽姐，二人来到酒吧，同样有着中东经历的两人，跟昨天一样，再次找到了共同语言。酒过3巡，菜过5味后，他们再次来到丽姐家。
可就在第二天起床时，丽姐却无意中说出了大山最爱喝的茶。大山突然明白，丽姐一直在监视着自己。正经历着婚姻危机的大山，本以为找到了红颜知己，却没想到丽姐是另有目的。为了洗清嫌疑，大山答应解开丽姐心中所有的疑惑。可丽姐的第一个提问，就让大山十分意外。Who's Isa？ 原来就在昨晚，大山熟睡后，嘴里不停地喊着这个名字。大山表示，这是他被囚禁期间的一名看守，对他非常的友好，因此大山一直心存感激。同时，大山还告诉丽姐，长期的囚禁生活让他皈依了伊斯兰教，自己是虔诚的信徒，这也是支撑他活下去的力量。手上不自主的动作，就是长期拨弄念珠导致的。而更让人意外的是，大山竟主动承认之前撒谎。他在被俘期间曾经见到过基地组织头目，因为他的出现让大山的生活变得舒适，因此大山一直很感激他。但大山坚决否认自己被策反。就在这时，丽姐再次提出了一个尖锐的问题：为什么他被解救，而战友沃克却被杀害？大山也终于说出了这个让他愧疚的真相。在基地组织的逼迫下，是他亲手打死了沃克。虽然大山坦诚不公，可丽姐坚定认为他的情报准确无误，肯定有人被策反。看到丽姐怀疑的眼神，大山知道她始终无法得到信任，随即便转身离开。可就在这时，丽姐接到上司的电话，内容却让丽姐目瞪口呆。原来就在昨天，中情局成功抓获了之前逃跑的教授妻子。在他的指认下，中情局已经掌握了被策反士兵的信息，而这个人竟然是被大山亲手打死的沃克。他根本没有死，而且早已偷偷返回美国。知道真相的丽姐赶紧跑出去找大山，本想挽回两人短暂的情感，可大山却只留给丽姐一句话 Fuck you。然而他不知道的是，艾萨并不是一名看守。2003年3月20日，随着美军空袭伊拉克，拉开了美伊战争的序幕。这场战争以美军37天速胜结束，共造成伊拉克50万军民伤亡。但战争对美军士兵带来的影响也不可小觑，他们大多都因战后综合症而影响到正常生活，甚至有人流离失所，无家可归。这名在街头乞讨的老兵，就是一名曾参战的陆战队员，同时还是一名顶尖的狙击手。正当沃克穿梭于车流中，只为祈求一顿晚餐时，一辆汽车缓缓摇下车窗，车主给了他10美金。可当他打开纸币时，才发现里边竟然有一把钥匙和一个地址。沃克来到地址上的仓库，这里竟然放着一个手提箱。他打开手提箱，一把顶配的狙击枪赫然出现在眼前。沃克顿时明白，他的使命终于到来。原来，在战争期间，沃克被敌军俘虏，受尽了非人的折磨，最终他被敌军策反，并被秘密遣送回美国，目的就是随时等待召唤展开行动。但对妻儿的思念始终是他最大的牵绊，他会不时地打电话给家里，只是静静地听着电话那头妻子的声音。然而这天却出现了意外，中情局早就监听了家里的电话，通过追踪，中情局很快锁定了沃克。意识到危险的沃克赶紧逃跑，他闯进一家清真寺，抓捕队也紧随其后。可刚一进门，2名不明身份人员便出现，抓捕队果断开枪击毙2人，可这却让他们惹了不小的麻烦。原来这2人只是做成败的普通百姓。第二天，示威群众就堵满了整条街。通过沃克逃跑的路线，丽姐判断他对这里一定很熟悉。他们找到教主，希望得到线索，可教主对于信徒被无辜射杀耿耿于怀，根本不愿意配合。就在丽姐离开后不久，教主夫人却打来电话，胳膊始终拧不过大鼓。为了保住丈夫辛苦建立的基业，她只好告诉了丽姐真相。最近这几天，沃克频繁在这里出现，和一个人进行联系，而这个人正是之前给沃克美金的沙特大使。在对大使的调查中，中情局发现他有巨大的资金亏空，但却在短期内全部还清，甚至还发现了他同性恋的癖好。但大使具有外交豁免权，中情局也无法随意调查，因此他们找到大使的资产管理公司，以资产管理为由把他骗出大使馆，试图用曝光性取向来威胁他。可大使根本不为所动。就在这时，丽姐急中生智，说出了一个让他乖乖配合的理由，那就是自己女儿的前途命运。在这种威胁下，大使只好又回到了谈判桌。他是通过一名中间人为沃克传递情报，从而获得丰厚的报酬。每次家里贴好窗花，第二天中午，沃克就会准时出现在广场。就在中情局布控好后，一名可疑人员就拎着手提箱径直向大使走去，但因为距离太远，根本无法确认嫌疑人身份。丽姐赶紧向嫌疑人靠拢，当看清嫌疑人时，丽姐才发现这并不是沃克，而广场边的楼里，沃克正紧紧地盯着大使，按下了手中的引爆器。随着一声巨响，广场顿时陷入一片恐慌。另一边，刚从超市出来的大山却被打晕。等他再次醒来时，发现自己躺在一间屋子里，边上还放着一个电视屏幕。不久后，基地组织头目竟然出现在屏幕中，他们聊起了之前的过往。美伊战争以美国压倒性胜利告终，美军以139人阵亡的代价
造成了伊拉克50万军民的伤亡。但战后美国在伊驻军期间，却遭到了当地武装组织的疯狂反扑。几年内，美军死亡人数骤增到9272人，更是有大量的美军被武装组织俘获。这名被俘的美军士兵已经被关在这里整整5年，与世隔绝的生活让他的精神几近崩溃。而就在这天，他的命运却出现了转机。当头套被摘下时，一个眼镜男站在他面前，而他就是基地组织的头目阿布。惶恐的大山赶紧起身下床，阿布拿着一把刀，径直走向大山，紧接着割断了绑在他手上的绳索，慢慢的打开浴室门。浴缸中热气腾腾，大山躺进浴缸中，享受着这平凡而又奢侈的瞬间。在收拾齐整后，阿布把他带到了客厅，在这里他见到了艾萨，那个在他回国后一直在梦中呼唤的人，而他正是阿布的儿子。阿布允诺大山，从此后他可以舒适的生活，但条件是要教会艾萨英语。对于入侵自己国家的美国人，艾萨很是抵触。尽管大山各种引诱，艾萨也是避而远之。但一次意外却让艾萨改变了看法。在一次玩耍中，他无意打翻了花瓶。面对着爸爸责备的目光，艾萨胆怯地低着头。就在这时，大山主动承担了责任，这也让艾萨对大山产生了好感。加上长时间的朝夕相处，艾萨慢慢接受了大山。他们一起做晨拜，一起读书学习。艾萨把大山当成了最好的朋友，大山也把和儿子年龄相仿的艾萨视如己出。可就在这个阳光明媚的早晨，这种平静的生活被彻底打破。艾萨像往常一样跟大山开了个玩笑，便高高兴兴地去上学。可就在他走后不久，一声巨响把大山拉回到残酷的现实中。这里从未摆脱过战争，他们也根本没有过真正的宁静。大山赶紧跑到学校，可这里已经被夷为平地，到处散落着孩子们的尸体。由美国无人机发起的这次攻击，共造成了82名孩子死亡，而艾萨也未能幸免。大山抱着艾萨的尸体伤心欲绝，可美政府不但不承认此次误伤事件，甚至还宣扬成功摧毁了武装组织基地，之后更是把所有资料全部销毁。因为下令发动这次袭击的正是美国的副总统，而他为了要竞选总统职位，怎么可能让这件丑事公之于众？艾萨的死让大山彻底放下了一名士兵的忠诚，他决定要为艾萨报仇。于是阿布故意放出情报，让美军成功解救大山。被解救回国的大山顺理成章地成为国民英雄，到处做着演讲提升影响力。而这些只是他们复仇计划的开始。正当大山苦苦寻找复仇机会时，没想到副总统竟然主动送上门。因为准备竞选总统的他，如果能够得到国民英雄的支持，无疑是一个重磅的砝码。因此他建议大山参选议员，同时邀请他参加即将举行的竞选发布会。而发布会上将聚集着所有的政府高官，这无疑是一次绝好的复仇机会。这里正在举行总统竞选，可不远处一名狙击手却早已埋伏多时。受邀参加活动的大山看了一眼安保措施，却若有所思。原来他此行的目的可不仅仅是参加竞选活动，而是要把政要们一窝端。临行前，他早已穿好了炸弹背心。正当大山苦于无法通过安保时，突然慌乱中，安保人员赶紧护送政要进入大楼，根本顾不得报警器的声音。大山也成功躲过安保。会场外看到这一幕的丽姐却意识到了危险的存在。她知道，作为陆战队头号的狙击手，沃克如果想要射杀副总统，只需要1枪就可以。可他连开3枪却未能命中，这根本不符合常理。回想起大山的眼神，丽姐这才意识到沃克只是一个帮手，而大山才是那个最终发起袭击的人。她赶紧通知上司，可上司却对丽姐的话不以为然，甚至还让安保人员去控制丽姐，以免她做出出格的事情。看到这一幕，丽姐赶紧驾车离开。而此时，所有政要被紧急带进安全屋。看着眼前的仇人，大山拿出引爆器，慢慢走向副总统。情绪极度紧张的他想到了和阿布的约定，毫不犹豫地拨动了开关。可意外的是，炸弹背心竟然没有任何反应。他反复拨弄开关，可仍然无济于事。大山来到卫生间，这才发现炸弹的引线已经断开。他重新接好引线，准备再次发起攻击。另一边，丽姐来到大山家里，希望女儿能够及时阻止大山，可女儿根本不相信她。就在这时，妈妈及时赶了回来，同时警察也赶到。就在警察把丽姐带走后，看着她落在地上的电话，再回想起爸爸之前的怪异举动，女儿开始担心起了爸爸。大山再次走回安全屋，屏气凝神。就在他想按下引爆器时，突然安保人员却叫住他，原来是女儿打来电话。虽然女儿复述了丽姐的话，可她坚信爸爸不可能是恐怖分子。她告诉大山自己在家里等他回来。听着女儿的话，大山的眼中满是不舍。就在这时，危险被解除，所有人被带离安全屋，大山也只好放弃行动。可深夜里，他却独自来到桥洞下，在这里等着他的
正是狙击手沃克。沃克把电话交给大山，电话那边正是基地组织头目阿布。可意外的是，就当大山和阿布通话后，他竟然毫不犹豫地击毙了沃克。原来，因为行动失败，阿布已经不再相信大山，击杀沃克正是他表决心的方式。大山认为他完全可以竞选议员，从而潜伏在美国最高领导层，伺机发起针对总统更大规模的袭击活动。电视上正在播放以色列空袭伊朗核设施的新闻，可作为中情局特工的丽姐却只顾着打理菜园，根本提不起任何的兴趣。原来就在几天前，他因将国民英雄大山误认为是恐怖分子而被中情局除名。可就在当晚，中情局副局长却主动找上门。就在刚刚，一国某地区指挥官妻子联系中情局，为其提供了一条重要信息。指挥官认为空袭事件美国才是幕后主使，因此正伺机报复，可他却不愿再透露详细的信息。当丽姐的上司赶到黎巴嫩，想了解更多信息时，指挥官妻子却起身就走。他点名只有见到丽姐才能说出实情，因为她正是丽姐在中东工作时发展的线人。丽姐曾帮她摆脱了丈夫的家暴，同时允诺她如果想离开伊朗并提供重要情报，可以拿到500万美金，还会将她带到美国重新开始生活。在线人那丽姐得知，指挥官将和基地组织头目阿布进行会谈，共同谋划针对美国本土袭击事件。丽姐把情报转告给副局长，可副局长却对丽姐产生了怀疑，因为他本想让丽姐的上司和他一起去见线人，以确定情报的可靠性。可刚下飞机的丽姐就被人盯上，在甩开跟随后，为争取时间只好独自去见线人。加上丽姐被中情局除名后被诊断为狂躁性抑郁症，大家对她的精神状态一直很担忧。但在丽姐上司的建议下，副局长还是决定展开抓捕行动。行动分为抓捕组和击毙组，最佳方案当然是活捉2个组织领导人。可当2伙人见面时，这才发现对方人多势众，抓捕行动根本无法展开。中情局只好采用第2套方案，直接击毙2伙组织头目。可就当阿布刚走下车，一名小弟给他一个手机，看到信息的阿布扭头就走，也幸运地躲过了狙击手的子弹。原来竞选议员成功的大山得到了副总统的充分信任，他把大山带到秘密会议室，这里正在同步直播抓捕行动。当大山知道抓捕行动的目的后，他冒着生命危险给阿布发了那条救命信息。另一头，得知行动失败的丽姐紧急来到线人家，把他接上车。可就在要出发时，丽姐却临时决定回到线人家里，她想尽量搜集有用的线索，把桌子上的材料全部放进了一个布袋子里。可经过1宿的分析，这些材料却没有任何的价值。就当上司整理材料时，却意外发现装材料的袋子似乎有问题。他打开袋子，里面竟然有一张存储卡。他把存储卡插在电脑上，可当看到存储卡的内容时，上司才发现这里藏着一个惊人的秘密。视频中，大山正做着慷慨激昂的介绍陈词，本以为是大山的竞选材料，可当看到后边时，上司才明白这根本不是什么竞选材料，而是大山在袭击副总统前录制好的视频。这段视频向所有人解释了他发起袭击的目的和初衷，而这也是他已加入基地组织的强有力证据。 The Vice President and members of his national security team, who I know to be liars and war criminals, responsible for atrocities they were never held accountable for. This is about justice for 82 children whose deaths were never acknowledged and whose murder is a stain on the soul of this nation. 这个女人看着桌上的安眠药，她决定在今晚结束这操蛋的人生。被单位开除，被认定为精神病，甚至心爱的人亲手把她送进精神病院。身边人的不信任让她彻底失去了活下去的勇气。她拿起药片，大口大口地吃下去。可就在这时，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却彻底挽救了她的人生。中情局上司找到丽姐，给了她一个足以改变命运的证据。通过大山的视频，丽姐这才意识到，她之前判断大山是恐怖分子是完全正确的。这终于让她打开心结，也让她再次恢复信心。得知真相的副局长亲自向丽姐道歉，同时决定逮捕大山。可丽姐的上司却提议应该放长线钓大鱼，从而破坏基地组织袭击美国本土的计划。于是一个秘密调查小组成立了，大山再次被24小时监控。为了掌控全局，副局长指派一名负责人主管这项工作。通过对大山的监视，在夜晚的酒吧里，大山似乎有了异样的举动。他反复拿起电话，却又犹豫不决。正当大家都认为他要联系接头人的时候，丽姐的电话却突然响起。原来在秘密小组刚成立后，负责人就让丽姐故意与大山偶遇，并告诉她自己恢复了工作，目的是引起大山的警觉，从而与基地组织的接头人取得联系。而大山打电话给丽姐，则是想进一步套取她的信息。丽姐也决定将计就计，来到酒吧赴约。她再次故意透露调查基地头目阿布的信息，
可当大山提到丽姐治疗的情况时，丽姐却显得过度紧张。随即大山便转身离开。虽然监控前的负责人和上司都没看出有什么不妥，可丽姐的第六感让她意识到大山已经识破了自己的动机。她竟然擅作主张，独自来到大山的房间，直接和大山摊牌。得知丽姐仍在调查自己，而且已经掌握有力证据的大山，慢慢的走向丽姐。看到情况不妙，负责人下令拘捕大山。抓捕小队瞬间冲进房间，控制住了大山。可在审讯室中，面对着负责人的审讯，大山否认任何指控。负责人只好拿出大山录制的视频，随即离开审讯室。看见视频的大山情绪也开始逐渐低落。当负责人认为大山已经崩溃时，他再次回到审讯室，可大山仍否认参与了恐怖活动。愤怒的负责人掏出随身的匕首，直接扎在大山手上。丽姐和上司赶紧冲进来阻止，而他这么做的目的则是为接下来丽姐的审讯做铺垫。果不其然，在丽姐的情感攻势下，大山终于交代了他跟阿布之间的过往。可对于阿布接下来的计划，他却并不知情。第一次向人吐露心声，大山感到了久违的轻松。可他也知道自己的人生即将走到终点。而就在这时，丽姐却给了他一次重生的机会。如果他能配合中情局捣毁阿布的袭击计划，他将获得豁免权。大山也就此开启了双面间谍的人生。被中情局成功招募的大山，故意向基地组织联络人透露了掌握的重要信息。虽然大山之前误杀了基地组织成员，但这一重要信息的提供，让他们再次相信大山的忠诚，因此也让他参与了更为重要的袭击活动。正因为这次活动，中情局成功击杀大量基地人员，这让基地组织头目阿布怀恨在心，他竟然亲自潜入美国伺机报复。接下来，一场离奇的车祸就发生。紧接着，大山接到阿布的视频电话，而电话里，阿布正用枪顶着丽姐的头。大山再次成为了阿布的棋子。他偷偷来到副总统办公室，按照阿布的指示，找到了副总统心脏起搏器的密码。大山深知阿布的性格，无论成功与否，他都会杀掉丽姐。因此，大山要求必须亲眼看见丽姐离开，才会告知密码。阿布只好放走丽姐，但他清楚的知道，放走丽姐就暴露了自己的位置，这无异于让他陷于危险之中。而在丽姐和杀害艾萨的仇人副总统之间，大山毫不犹豫地选择了丽姐。正当大山发送完密码后，副总统就回到了办公室。收到密码的阿布让手下迅速启动远程操控。随着心脏起搏器的变化，副总统也开始发病。而就在他临死前，大山也终于说出了真相。逃出来的丽姐拦下一辆大货车，抢下司机的电话，迅速给上司打了电话。抓捕小组以光速赶到现场，在地毯式搜索后，终于在一间地下室中发现了阿布。而他似乎早已预料到结果，静静地等在那里。正当他准备掏枪自尽时，抓捕队迅速开枪将其击杀。因为大山的冒死营救，让丽姐和大山的感情迅速回温。他们再次来到爱的小木屋，可就当丽姐去买早餐时，一把狙击枪却偷偷地瞄准了大山。原来，在阿布被击毙后，中情局副局长认为大山再没有利用价值，他不但想收回豁免权，甚至还派行动小队负责人暗杀大山。而他这么做，并非为国家安全着想，而是为了杀人灭口。因为只有大山知道，他是和副总统一起发起无人机空袭伊拉克学校，造成82名无辜孩子身亡的罪魁祸首。得知真相的负责人不但没有杀大山，反而来到副局长家，警告他远离大山。获得豁免权的大山本以为一切都已经结束，他决定和丽姐开始新的生活。可就在副总统的葬礼上，中情局大楼总部里，副局长致告别辞的时候，大山和丽姐来到其他房间，却意外发现自己的车被人从停车场开到了中情局楼下。紧接着，中情局总部大楼被约苏醒后的丽姐顿时怀疑起了大山。可就在这时，电视上开始播放之前大山刺杀副总统时的录像视频。基地组织也发布声明，承认为袭击事件负责。大山这才明白阿布的死是刻意为之，他让所有人都放下了警惕，从而完成对整个中情局的团灭。而在他临死时，还不忘让大山背负上恐怖分子之名，就算他浑身是嘴也解释不清。得知真相的丽姐帮助大山制作了假身份，紧急逃离美国。而整个中情局只剩下大难不死的丽姐。国会成立了调查委员会，对中情局幸存人员展开调查。为了稳固中情局的地位，丽姐在审查过程中竭尽全力保护中情局仅有的尊严。可委员会主席却认为，这次袭击活动完全是中情局失误造成的。委员会认为，中情局在明知大山被策反的情况下，还选择与其合作，是造成这场事故的主要原因。同时补充了新鲜血液的中情局也在加快查找本次袭击的幕后主使。很快他们得知了此次行动是由伊朗情报部副部长发起的，同时也锁定了6名参与者。新同事建议丽姐的上司行使代理局长的权利，对6人展开行动。可他却认为6人分处世界3大洲不同的地方，同时展开行动成功的几率很小。
因此拒绝展开行动。可接下来的事却让他改变了主意。调查委员会在审查后提出了解散中情局的建议，这让中情局面临着建制以来最大的威胁。他们必须做出些成绩，替中情局挽回颜面，从而稳固中情局的地位。于是戴局长决定展开对6名参与者的击杀行动。在周密的部署下，6名参与袭击的人员被成功击杀，中情局总算打了一次翻身仗。戴局长向审查委员会汇报胜利消息，但意外的是，他竟然把丽姐曾有精神病史的事公之于众。很显然，他要把中情局遭袭的责任扣在丽